女朋友睡觉打呼噜和磨牙，哪个你更不能接受呢？打呼噜吧。为什么是打呼噜？磨牙就可以接受？因为他吵着我睡觉，我睡不了啊。打呼噜吧。为什么是打呼噜？因为他只打呼噜不磨牙。磨牙应该是缺钙吧，打呼噜应该是鼻子里面鼻息肉什么的吧。可万一他那段时间很长都这样，你忍不住了怎么办？我睡觉还好，反正这个东西都影响不了我。打呼噜。为什么是打呼噜啊？因为声音太吵了。那磨牙就能接受吗？磨牙没打呼噜那么严重的。磨牙。为什么是磨牙？因为我打呼噜。打呼噜吧。打呼噜？为什么是打呼噜？磨牙的话，我应该听不到。磨牙听不到？为什么磨牙会听不到？因为我觉得磨牙应该声音小一点吧。你听过别人打呼噜和磨牙吗？我听过打呼噜，磨牙没有。啊？也是磨牙吧。磨牙？为什么是磨牙？一样吧，感觉磨牙怪怪的吧。大姨妈期间能洗头吗？前2天不能洗吧。我会就有的时候会肚子痛，但是我还是会洗，因为我不洗的话会头很痒的。我是照洗的，应该可以吧？可以，就是看日子吧，前几天就不可以，后几天就可以这样子。我觉得看你是油性头发还是不是油性头发吧。如果你是油性头发的话，我觉得要洗，或者你可以戴帽子啊。什么大姨妈时间？可以啊，就是最好是中午的时候就洗了之后就立刻用风筒吹干它。我觉得其实不可以的，因为对于自己身体其实也是不好的了。